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订阅我的频道，读懂 K 线背后的秘密。今天是北京时间2022年6月8日下午的16点26分，在这里呢为大家解读比特币的行情。首先，我们还是看一下外围市场的表现啊。道琼斯工业指数昨天出现了反弹，反弹幅度达到0.8%。这样的反弹呢，在我们的预期当中，我们预期啊，道指是做了一个周期变化、方向变化后的一个震荡。这里的震荡呢是在我们的预期当中，道指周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之后，做出了日线级别的反弹这组呢是日线级别的反弹，日线级别反弹之后发生震荡。我们前面说了周期变化、方向变化之后，行情容易处在一个震荡区间，因为行情不光是上涨和下跌，还有震荡。当前道指正属于我们提到的震荡行情，这对比特币的价格起到了一个稳定性的作用。同时，在比特币的行情上，我们打到比特币的4小时周期通过连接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我们看到前面行情当中出现了一个大开口的收敛在这个收敛过程当中出现了跌破，然后拉升。第一组拉升呢，构成了一个4小时级别的上涨西游，然后对称性的下跌西游，对场内多空同时进行绞杀行情当中，在建立26591低点之后，开始4小时级别震荡，并且形成4小时级别上涨和4小时级别下跌。通过这种方式形成左低右高的一个底部结构。这种底部结构出现之后，发生4小时级别反弹，然后杀死。同时呢，在这轮行情当中，我们看到了结构不断发生变化，从最开始的大开口收敛向窄开口收敛运行。在这个窄开口收敛运行过程当中呢，我们看到了4小时级别上出现了一个什么呢？双重巴特双重巴特。什么是双重巴特呢？我们看到先是上涨形成一个几字形结构，再是下跌形成一个几字形结构，然后再反弹上来有一点像我们弓字形的一个搅拌机。通过这种形式对多空两方向再次进行双头的绞杀，但行情依然处在一个稳定的结构当中。目前呢，我们仍然能看到结构从大开口收敛向窄开口收敛运行，虽然有所突破，但我们可以把这个突破这段可以忽略掉。忽略掉之后，行情依然在这个4小时级别的窄收敛结构当中运行。我们看到了这里存在了一个焦点，近焦点的位置是行情可能发生变化的位置。为什么说这里会发生变化呢？因为我们知道横有多长，竖有多高。当前行情4小时级别震荡已经从5月12日运行到今天6月8日接近了28个交易日将近1个月的运行所以呢，行情在这里多头有了机会也就是在这个焦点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会出现机会当然了，我们看到了这个4小时级别上涨西游它的一个悟空阳线，这里呢是悟空阳线在上面的绞杀过程当中被杀死了，然后又出现一根悟空阳线放大看这里呢可以当做悟空阳线，还没有被完全杀死，依然处在一个合理的运行区间这根悟空阳线出现之后呢，快速下跌快速下跌，将要把悟空杀死，但还没有杀死，反弹又上来了这些震荡呢会干扰我们的视听，但是呢4小时级别悟空阳线出现之后，就有可能走出下一轮的4小时级别的上涨西游。如果出现下一轮的4小时上涨西游的话，我们的目标位是在33000美金。33000美金呢，也是这轮行情日线级别从去年1月份波谷连线至今的一个重要压力线33000到33500这个区间是一个重要的压力线，是由整轮行情波谷连线连接过来的所以呢，反弹过程当中4小时级别如果成立的话
一定要注意这个位置33000到33500这个区间。同时呢，这个位置呢是空头布局第一个仓位的很好的一个位置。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前面行情当中提到了本轮行情已经出现了反弹至48000美金压力线后形成了一个周线级别下跌。周线级别下跌吸收完成之后，行情正常来说能够形成日线反弹，但这轮行情比特币出现了一个极度的弱势。我们看到了外围市场中上证指数已经出现了周线反弹，并且是上证指数出现周线下跌之后对称性的周线反弹，虽然反弹的力度是弱于下跌的，但毕竟出现了周线级别的反弹。而比特币市场连续盘整了近1个月，连一个4小时级别反弹都没有出现，也不能说没有出现，它有这个苗头有这个苗头。前面行情当中这个位置试图走出一个4小时反弹，但被虐杀了被虐杀了所以呢，当前比特币市场远远弱势于 A 股，更弱势于美股因为我们看到了，即使是美股它也出现了日线的反弹，而比特币呢没有出现。没有出现的情况下，就形成了一个时间级别上的背离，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既然时间级别背离，它就有可能补涨。如果发生补涨呢，它的时间级别我认为可能是4小时到日线的。所以呢，从4小时级别反弹的目标位开始布局空单，也就是33500这个位置33500到33000这个位置布局空单如果发生日线级别反弹呢我们最终的布局空单的位置在386附近在386附近。也就是说4小时级别反弹到日线级别反弹的这个区间是我们布局空单的一个很好的位置你要记住4小时级别反弹它有可能是2根日线上涨这2个日线级别上涨呢是日线级别上涨吸油过程当中的悟空和八戒，所以4小时级别反弹就是已经涨了很多了我认为4小时级别反弹呢，它的目标位是33000，它现在这个价格距离33000还有10%的空间所以呢更多的空单的位置你如果博反弹做空的话，还需要耐心的等待当然在行情当中你需要建立一个什么呢？观察仓。有了这个观察仓，它起到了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它是你和行情当中的一个纽带，一个脐带，一个联系。举例就像今天突然暴涨了 UNFI， 对吧？如果你之前没有关注它没有任何仓位，它的上涨和下跌和你完全没有关系。在没有关系的情况下今天早上快速拉升了15倍，不能对你构成任何影响。所以呢，在比特币的行情参与上合约的行情参与上，你要有仓位，要有一定的空头的仓位这个仓位呢是用于观察的是一个小仓位，是用于观察的。2个位置可以进场。在行情当中，我们把握的是3个东西：趋势、位置和仓位。2个位置可以进场第一个位置呢是反弹当中进场空头因为趋势是下跌的嘛。第一个仓位是在反弹过程当中布局空单。那第2个位置是追空。如果行情急速下跌过程当中跌破了低点那你可以把低点位置做止损位，然后追空。当然行情是这样的，追空风险是很大的，因为行情当中总会形成这种左高右低的这种结构来拉爆你的空单。所以呢，更好的、更合理的、更安全的一个布局空单的方法是随着上涨、随着反弹、随着不同时间级别的反弹布局空单比特币的行情是有规律的。我在上堂课中你可以翻看我
昨天的视频我讲了这个规律啊，数字货币市场啊是非常容易的市场啊，周线级别上涨之后，日线级别回调，日线级别回调之后，周线级别上涨啊，总是伴随这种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啊，总是这样的波动啊，总在这样的波动。虽然中间啊，在日线、4小时甚至是小日线分日上会有更多的小动作，但是呢，大周期行情的规律啊，在这摆着。所以呢，在行情当中，你可以坚定你的方向啊，保持你的信仰，但一定要认清这个行情当中固有的规律啊，把这个固有的规律抓住之后啊，你可以在行情当中游刃有余啊，更容易的在行情当中获利。以太坊在结构上相对于比特币来说是非常弱势的，原因是在于以太坊对比特币啊已经跌破了一个三角形收敛之后焦点的这个位置。我们看到了周线级别已经在这个位置上发生跌破，跌破之后很难上涨回来，因为它是在焦点处发生的跌破啊，这就相当于啊行情震荡之后这块啊三角形焦点这个位置上是一个洞，它滑落下去了。滑落下去之后，不遇到很重要的支撑线，很难反弹上来。并且呢，以太坊对比特币啊这个交易对呢，相当于以太坊价格上的一个变速箱，所以它的跌落之后，让以太坊啊弱势于比特币。同时呢，以太坊在大周期上，我们看到了一个绿色线，这个绿色线我在前面行情当中多次提到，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支撑。啊，大概位置是在$2600啊，在$2600这个位置跌破之后，我在当期的节目当中提到了下跌空间打开啊，但行情走到这儿啊，以太坊做出了一个什么结构呢？左高右低的一个右空啊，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动作。做出之后发生反弹，拉爆空单。然后下跌反复震荡，回到当前的结构上来。所以呢，以太坊我对它的期望不是很高啊，相对于比特币来说不是很高，因为它目前处在一个弱势于比特币的结构上。但同时，当前结构我们可以参考这样的一个区间位置去布局空单。第一个位置呢是当前结构上多峰连线和波谷连线收敛的对称性的位置，这个区间呢在$2000到$1800附近啊，$2000到$1900附近啊，这个区间呢是一个压力位啊，压力位更好的布局的点位呢是在$2000这个位置上啊，这个位置上。然后呢，上方还有一个重要的压力位在2150啊，也就是说4小时级别反弹做空的区间啊，你可以从安全的位置呢，你可以从2000啊布局到2150这样的一个区间。啊，这是一个它可以布局的期间啊，一个是4小时级别的一个重要压力位啊，2050到这个1900这个区间啊，更重要的是这个2050这个位置。那第二个位置呢是上方这个红线的位置啊，白线呢我就不多解释了啊，就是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的，红线是很重要的，红线是从上方以太坊这轮行情最高点4877波峰连线连接过来的。啊，跌破之后构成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压力啊，这个压力在2150啊，在2150啊，在这个位置。如果以太坊能够走一轮4小时级别压力啊，4小时级别反弹的话，压力位在2150啊，在这个位置上就可以布局空单啊，布局更多的空单啊。那你可以在这个2050建立一个观察仓啊，一个小仓位的观察仓，然后逐渐布局到2150。啊，分布式布局。那以太坊这轮行情还没有跌到很好的位置，上一轮行情呢，以太坊最多跌了95%，这一轮行情目前来看，刚刚跌了65%，啊，刚刚跌了65%。那我们看到了，以太坊目前也是领跌于比特币的，比特币最多跌60%，啊，那以太坊呢，仅跌了以太坊跌了65%，啊，所以呢，说它是领跌于比特币的。同时呢，以太坊目前来看啊，是比比特币
来说更好的一个做空的标的。然后我们今天别的这个山寨不说了啊，就说一下今天最热的啊，刚才提到了涨了15倍的这个 UNFI 啊，它会怎么走啊？它会怎么走？我们观察一下它的运行结构啊，上涨结构和下跌的结构啊。首先呢，我们调整到小时线，然后再看一下15分钟线。15分钟线上呢，我们可以找到它是一个什么样的运行逻辑啊？通过 K 线吸收战法可以分析它啊，它是一组15分钟级别上涨。首先这里是悟空阳线啊，突然的出现一个悟空阳线，悟空阳线走出来之后快速拉升八戒啊，我们可以看到八戒是肥吃肥喝啊，悟空呢是从石头缝里被压住半年之后啊，突然长出来的，长出来之后走这个八戒，然后沙僧震荡，最后呢走这个唐僧见顶。沙僧这个位置可以看到这里啊，都是在这个影线部分啊，影线部分包含了啊这组沙僧阳线啊，我们看到了时间级别15分钟时间级别上涨上来之后，对称性的做15分钟级别回调，悟空阴线啊，突然出现了一个中阴线，八戒阴线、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基本上到这里对称性上涨和对称性下跌结束。结束之后发生震荡，做收敛啊，这个位置呢是让散户来买单的位置啊，做收敛动作啊，然后发生拉升啊，走势走得非常急，从凌晨3点钟开始拉升，然后7点15见顶啊，也就是币安日线收开盘的时间点啊，它已经做了一个完整的拉升动作。背后呢可能是有利好，但更多的呢是资金推动啊，资金推动才让它走出这种15倍的极端行情。那这个位置我们应该怎么做呢？我们知道啊，在我们的 K 线解释当中啊，有这样的一个原理，就是啊，快速拉升形成一个筹码空缺，快速下跌呢，同时能够形成筹码空缺啊。所以呢，在这种波动之后呢，我认为啊，它会围绕一定的区间做一个收敛动作。目前来看啊，15分钟级别已经做出来了这种结构啊，那我们耐心等待它的回落，回落之后啊，找到支撑可以做它的反弹，因为我们知道啊，它会在一定区间做一个收敛。那这个收敛呢，第一阶段风险高，第二阶段呢，你找到了它的一个支撑，风险低啊，所以呢，对于 UNFI 短时间快速拉升之后，我们可以做它的震荡啊，可以做它的震荡行情啊，多空震荡的行情啊。当然了，我更多的建议在这里面用 K 线吸收战法啊，用 K 线吸收战法。首先呢，你要画出这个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找出它的一个震荡区间。第二点呢，要找出啊，在做的时候呢，可以切到5分钟或者15分钟，找到什么呢？找到它的一个标志性 K 线啊，比如说这个位置呢，标志性阳线走出来之后啊，一轮震荡啊，这就是5分钟时间级别，一轮震荡，标志性阳线走出来之后，你可以做多头，如果被杀死了之后，先止损出来啊，因为在震荡过程当中呢，它有机会啊做这种，比如说这个位置悟空阳线走出来之后，然后这个悟空没有被杀死啊，没有打到这个悟空的开盘价，没有被杀死啊，然后这是5分钟时间级别啊，我们做的是5分钟时间级别，然后走出八戒、沙僧、唐僧，当然它这个走势是比较乱的啊，是比较乱的，但我们也可以通过分型把它画出来。那这个位置呢，就是被杀死了，被杀死了要止损，先出来等待，耐心观察，直到出现悟空阳线之后再做。反复这样做的好处就是，你可以在合适的位置做止损动作，在获利之后，你能知道在什么位置去减仓啊，然后反复再做啊。越短时间级别的啊，它的规律性越不强啊，规律性不强的情况下，主动设置止损
主动设置止损。设置止损，我们有亏损的，但我们也有盈利的。盈利之后怎么办呢？盈利之后比如说它是一轮5分钟级别上涨5分钟级别上涨稀有，盈利之后在这个位置做减仓，而不是空仓做减仓。同时呢，剩余的仓位怎么办呢？设置一个止损，这样呢，你能够在行情当中用你的本金获利之后抽出本金，用你的利润来做这个趋势如果它发生进一步的上涨的话呢你能在趋势当中获利这就是合约当中超短线或者是极短线的一个魅力所在你可能总是错，但对一次给了我一次机会，对不起，我会赚很多控制仓位呢是一个学问，更是一个艺术懂得控制仓位的人，他更懂得控制自己。我们在行情当中，我反复提了不伤害别人的同时也不伤害自己。那怎样做到不伤害自己呢？那有的人20倍杠杆一直在扛本金$100，最后亏了几千美金，对吧？不伤害自己，就是要在适当的时候减仓，给自己减压，让自己出来，让自己晚上能够睡好觉，这就是不伤害自己。我的 K 线西游战法这本书已经进入样书阶段出版社会印2本书，然后给我看一下，没问题呢就可以印刷，然后上市点击订阅我频道的朋友们如果每天坚持点赞或者评论的话，就有机会获得我这本书，会赠予给大家然后呢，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观看。同时呢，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关注我的频道加入我的 Telegram 群或者 VIP 群。感谢大家，再见。